幻的歌唱到底有多厉害，看看松山湖科学城你就知道啦。在东莞有这样一个地方，全自动机器人正辛勤工作，行色匆匆的科研人关心着中子和月壤，三个部门就能偶遇世界级的科学家，就连空气中都散发着科学的味道。作为承载国家科技战略的新平台，松山湖科学城拥有大量突破行业天花板的硬科技，解决了一个又一个卡脖子技术难关，全球首创、国际领先成为了它的代名词。国之重器中国散热中子源、新一代电池材料、自主无人艇，这片科创热土孕育了太多传奇。科技共山水一色，产业与星辰齐飞。在松山湖科学城的推动下，东莞国家高新技术企业数、专利合作条约国际专利申请数、有效发明专利数均居广东省地级市第一。科创点亮制造，智勇双全的东莞，你心动了吗？